最后感觉到他们没有放那个围巾什么的，兄弟姐妹们哦，我是蒋勋，今天我们去哪里聚餐？最近天气很热嘛，所以我想带你们一家试试素食餐厅。十年前我来中国之前开始其实不吃肉的，比如说牛奶，还有鸡蛋，还有什么肉，鸡肉啊、猪肉啊、牛肉啊，什么都不吃的。以前其实十年前。 但是后来我开餐厅以后没办法，每天要尝一下味道什么的嘛，所以现在是我吃肉可多，很喜欢吃肉的。最近中国都很热嘛，所以吃肉的话肚子里不舒服，所以我今天想介绍你一家专门卖素食餐厅。这家店是食材没有肉，全部素食的。这家店是其实我一个人之前来过，味道也蛮好，就想推荐给你嘛。所以今天刚好天气有点热，我觉得很适合。 是这个，所以我特地来了这家店。那我带你们去尝一下这餐。这家店其实前面都是花花，这种挺好的。我进去看一下，这里还是人这么多。好、啊、了，进来了，先开始点餐，扫码点餐。这个好像蘑菇做的吧？这个点一个，还有点这个招牌素，手鸡鸡什么？对对嘛。 还有火水都下来了，还有台风饺子，我看到别的人都说这个是手工做的，所以我就去尝一尝。之前我来的时候，其实好几年前疫情之前来过，但是我记得是这个没吃过。还有素烤肠，这个又便宜，我这个也给你们尝看一下。多想上次没吃过的一碗面，番茄花边刀削面，别说五个菜可以的吧？我先点，每一次都一样，吃不完打包带走啊。 可以的，吃饭打包带走。<laughs> 老板，太吓人了，给你们看一下早上每天六点多啊，老板自己去菜市场买菜。老板正认真，给你们看看<好>这家店的风格，这里的菜品，自助茶水。我先带围裙，嗯 给你们看看，这个是大家推荐的，像那个糖醋肉就差不多的，一样的其实。还有烤肠，好放这里就好了，谢谢。看一下，啊，这些上菜很快的，全部上完了。这个是面，这个是饺子，这个好漂亮，全部好热，那吃吧。好，那先吃啊。哦，好烫。 一口感觉到他们没有放那个味精什么的，原来的那个食材的味道很清淡的。<noise> OK，还有饺子、先是红色吧，一口吃。一般那个饺子里面都是那个有猪肉的嘛，然后这个就是蔬菜做的，味道就是感觉完全不一样的。给你们看看里面，看得出来吧？没有肉的，全部素菜好吃，汤汁肉。 吃猪吃长出肉，好重！长出肉有猪肉做的吗？会有点腻，一点没有腻，不腻。哎呦、嗯，吃一个，嗯、很脆的，嗯、很脆，很脆还有,有点酸，因为为什么酸？看看、嗯，很多，对吧？刚尝一下。 这个跟我们在外面别的店吃的那个番茄鸡蛋面又不一样味道。这里的菜品都是没有肉的，所以感觉呃不会腻。今天我点的菜品我都推荐，很适合这个天气，外面很热。如果这么热，你们知道这么热的天气吃那个，比如说牛肉啊、猪肉啊、鸡肉，晚上睡觉之前这么说更热，感觉到吧？但是呢，这里都是同宿舍嘛。 如果这种素助餐厅，你们觉得比如说我点的糖醋肉酱的那种，或者是牛排呀、什烤肠啊，味道是不是一模一样，但是呢，这个也有美丽的，知道吗？我很喜欢，主要是价格也不贵，这家店、嗯、好吃、啊，这个跟那个锅炉一起吃更好吃的味道，嗯、我们必须要跟锅炉一起吃，嗯、味道超级好，嗯、好吃，他们的菜品肯定没有违精。 你们我觉得你们可以带那个小孩子啊，就是老年人都可以过来吃，他们的菜品都是很安全、很健康。最后一块，好吃，好撑，走路一边走一边吃，今天吃光了、啊。看一下你们这里，还有这里可以坐、啊，没关系吗？嗯，看一下这里。<laughs> 你们这家店开多久了？ 六年多了。六年多，你是老板吗、嗯？我不是老板，啊、老板在休息。你们没有肉的都是？你们是不是做菜没有那个鸡？啊、没有，无锡没有。水晶什么豆也没有。哦<有>。还、啊、是金属。哦、啊。这个烤肠它就是黄豆跟魔芋做的。这个是你们自己做的吗？也是。哦、啊，是的。这个也是。哦，味道蛮好。我感觉之前我吃过那个素食那种烤肠，但是呢其实味道没那么好。这个呢，那一口就感觉差不多了吧，我觉得那种味道的，蛮好吃的。是台湾。 国韩国的，韩国的啊，味道蛮好的，嗯、好的，谢谢啊，拜拜、嗯、拜拜。拜拜这个烤肠我真心推荐，在韩国还有来中国以后也吃过，那个比如说呢网上买过烤肠嘛，但是呢，完全没有这个味道的。这就刚刚五块钱，味道是感觉肉一样，真的味道超级好吃。还有他们刚刚说了嘛，这里的菜都是素素的，还有汤什么的，我感觉好。我一口就你们也知道肯定没有放味精啊、鸡精啊什么的，所以我很推荐。 我的老顾客朋友嘛，本来是我是一三年开行业嘛，一三年开年糕店嘛，开的时候呢大家都大学生，现在我很多评价，他们说我爸我已经生了孩子，回老家生了孩子，结婚了，你们也是，但是刚刚我们认识的时候呢，你们都是大学生，这么年轻，现在我也老了，你们也年纪不小啊，所以如果你们刚刚有孩子或者是。 部门什么的，带过来一起吃，或者你们自己也可以吃的啊，有个人来尝一下味道，很健康的味道。还有烤肠耶，烤肠我很推荐，嗯，感觉你们尝一下，你们没吃过这种素食啊，所以你们尝一下味道。那今天我们在素食餐厅的聚餐开到这里，大家幸福第一。